绝招终于练成了，哈哈哈哈，世纪大魔术师现在就给你们变魔术，我瞧瞧。空的。嗯，哇，空嘴变球。收藏在背后。原来如此。我发现了魔术的秘密。马大嘴，先你在一分钟内收拾干净。是。马大嘴又在搞什么？只要不弄脏这里，随便他。我又成功啦！咦，我为什么要说又？世纪大魔术，眼睛眨都不要眨哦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不错不错，我也来表演个魔术，什么都没有。变，完美，这才是魔术好吗？再来一个。看过来，看过来，这里的魔术最精彩。我好像没准备这个道具。好逼真。你确定这个是道具？难道就没有人觉得我很厉害吗？请回家。哈哈，你们上当了，我要代表细菌轰雷你们。哇哦，排长32个赞。堵住了。不作死就不会死。请继续收看卫浴小常识。这是一根水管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跳跳。嘿。哎，这是要洗胃吗？这是用水压疏通管道的办法，看看能不能把堵在里面的东西冲下去。放水。终于都下去了。环境噪音超标，花小美，请控制你的音量。对不起，可是你们看，我脸上又长斑了。好像和上次不一样，不是雀斑。跳跳，你身上也有。事情比想象中严重，不光他们俩，这个班我们大家都有份儿。太过分了，这到底是谁干的？长得帅也有错吗？难道跟乌眼青有关？我讨厌长斑了，别靠近我。游泳社也没心情跟你玩。
好你个乌眼青，居然还敢来，离我远点儿。对，赶紧离开，出去。我不要长斑，好丑啊，好痒，长斑不好玩，我不要冒险了。不会是太过分了，一定是乌眼青趁我睡着又偷溜进来，看我怎么收拾他。根据数据分析，乌眼青的清醒值小于零，无法入侵浴室。可是你们看我身上锈斑这么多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听我的曾曾祖父说，浴室里经常会有各种幽灵来来往往，他们有的喜欢啃地板，有的喜欢啃墙壁，还有一个叫潮大王的专门喜欢、快说快说，他专门喜欢切所有和金属有关的东西。哦不，我一定是被潮大王亲过了，龙勇士一定不会放过潮大王。好痒好痒。什么龙勇士，明明就是痒痒勇士嘛，关键时刻还得我智勇双全的马大嘴出马。不行啦不行啦，龙勇士快要被咬死了。会不会是某种传染病啊？我才不要得传染病。乌眼青，他在挠痒痒，一定是他把锈斑和痒痒传给我们的。好你个不知死活的沙皮狗。乌眼青，我警告你立即离开这里，否则叫我来。跳跳，你好厉害，居然可以跳这么远。快看，我的锈斑变浅了。我也好多了，不痒了。大小狗，不对，是潮气，潮气被排风扇抽走了。我就说是传说中的潮大王在捣鬼。潮气是浴室里的常客，尤其是阴雨天气，当潮气过重时，就应该打开门窗，促使空气流动。除了自然通风，浴室也应该安装除湿机或排气扇，沐浴后打开，让环境保持干燥，这样卫浴的金属部件就不会长锈斑喽。